来，乡亲啊，继续来看台湾建筑奖项的指标。建筑恒雅奖已经公布了，云林县有9件的作品来得奖，其中水南乡的韩之社区，甲废弃的低调改建做食堂，互长辈会当伫遐休困食饭，嘛得奖了。 进前台湾建筑奖项指标，建筑园野奖已经公布，云林县有9件作品得奖，其中水南乡韩之社区将爬园超过15年的低调改建，加入全年龄通用的设计和环保的建材，打造社区共餐和是大人的照护。等于也免煮啦吼，第一等于免煮，老人方便。都有伴，大家老人做伙讲话。 韩之社区讲，历史堂除了是历史照顾课程空间，嘛透过招请各种校友会协助，准备是大人健康的食食。所以讲，阮遮咧做老人的照顾，有分2个年龄，65岁以上就会当来上这绿色照顾。 目前历史堂头前有一片荒废土地，社区当地咧改造做柑仔店后花园，互是大人拢真期待。 Hello， 我是易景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。